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昭。哇，好久没出来赶海了，我这真的是久违的赶海哈。然后给大家来个10道的问候，大家国庆快乐，中秋快乐。哇，这个双节都是在家里，然后都没出来赶海，今天就出来赶海，现在已经可以出来了，我们就赶一下，看看能不能赶点东西回去吃吧。最近家里吃的海鲜都是冰箱里面的。走，继续写别管了。哦，这里，嘿，有漏的，嘿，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哇，嘿，这里看，哇，诶，哇，这小螺还是暹螺来着？哦哦哦，你看，哇，肉质，哦，哇，这个是，哦，角螺带角的，哇，这个可以哦。这个半斤多了，来，打点干净的水，嘿嘿，拿回家，炒了，呵呵，口水都出来了。哦，兰花蟹，哦，这里，哦，来，哦，哇！兰花蟹，三角兰花蟹，嚯，大长腿呀，哈哈哈！这种的话，再大的话，连个腿长起来的话，加上它的身子，估计能有个大的话，估计有个60-70公分长了，很大。这长腿，不过这个大长腿还没长起来哈。来，先给它收了。滑溜的。哎，哦，活的，看这里，来，嚯，杀，嘿，握得这么紧，哦呦，哇，实坏的哈，哇，1斤多了，哇，哦，不过这是我从这里能看见里面，跟这只估计不怎么肥吧。这估计也就个5成左右，哦，大号，哦，说实些，你看，哇，红彪彪的，这上面你看都黑不隆咚的，来，先进土，这回家切半，然后弄点那个鸡蛋或者是淀粉，给它爆炒了，煮汤了，今天晚上就自己造，裤子都掉。最近没吃海鲜，肚子都小了很多。还有人说我发福了，我最近又瘦，没吃海鲜的缘故。别看我在家里休息个那么多天，诶，哇，黑不隆咚的大钩鲨，看，这只大哦，哦呦。哇，这条1斤多2斤了，黑色的大钩鲨，哇，嘿，来，低头，哇，这里面很深啊，它要是躲在这里面来的话，我就没地方找了。我这底下，我找下来，哇，这里面。挺深，看看还有没有躲在里面。看来还得穿水鞋，穿这个不太行，感觉很滑。别看这个贵，一双几10块，居然也比水鞋还贵。但是它就是不好用，就夏天特别舒服。来，嘿嘿，我看见它嘴巴了。这里，来，有没有看到？现鼻子，哦，进去了，嘿嘿，来，赶紧的跟我走吧。来，嘿，叶子螺，半斤多，来了，嘿，你看这鼻子，喂，又出来了，
嘿嘿，我就不让你出来。哦，来了，你今天就是我的盘中餐了。哎，黄黄的是什么东西呀？这里，螺壳吗？这么大。 哇！我的天哪！哇，擦一下就直接一个伤口。来看一下鼻子，哇，老惨了！我给他争取给他。啊呵，看鼻子，吐水！哇，你看，哇，肉，看，哇，太能吃水了，你看。 这个大好，这个估计有个2斤多吧，这么大，0.3斤。来，先给它收啊！看，擦一下。哇，直接就这样子，就这么一下，太惨了。先给它收了，就当是安慰我了。哎，找了一大圈了，没货了，反正不找了。哇，今天收获可以啊，一个大的那个角螺。 反正也是回去爆炒，加这2个大小龙珠啊，就直接都拿回去炒了。今天晚上就全部炒了。还有这个，哇，看这个桌石蟹，这个的话卖不了多少钱，这个有点瘦，然后也有个兰花蟹，哇，最给力这条大狗鲨估计能值个300多块。今天这些全部去卖的话，估计能值个600往上，600、700块以上。但是这次的话是太久没吃海鲜了，而且小孩子目前都是还是放假在家里，那一大堆小孩，今天这些就拿回去直接给那些小宝们直接照了，给他们也解馋吧，估计也要开学了。那今天算是运气超好了。 这大小龙珠啊，大狗鲨都有啊，直接几百块也算是运气好啊！反正拿回家自己照了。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就回去了，走了，拜拜。